大家好，我是话说周老师。这边手上有一个枪城4的机器，咱们看一下啊，这个枪城4 Plus 的机器啊。这个机器报修的故障呢，其实是一个小问题，就是呢，咱们看一下啊 ，CPU 分散有异响。但是呢，这个哥们儿呢，就是买了也没多久，应该2、3个月吧。他这个屏幕上好多灰尘啊。这个后壳的螺丝以及相关的东西，我已经全部拆开来检测过了。咱们把盖子打开，直接打开啊。好，这边呢就是枪城4的内部的一个结构，像屏线啊、电池啊，我已经全部给它断电了。这个很明显，这个机是高配机型，是有2个硬盘做 RAID 模式的。但是呢，我看了一下这个 CPU 的这个分散的灰尘，算一个就是正常的范畴吧，有点灰尘。我这边呢，不管客户怎么吐槽、怎么吐血，但是呢，我这边要加急给他重新向工厂申请了一块全新的一个分散，给他换上去。当然了，这种显然肯定是在保修期内免费给他换。后呢是昨天送过来的，今天早上一大早呢，工厂已经把分散发过来了。但是我们工程师把这个分散拆开来之后，就惊讶了，或者说吓一跳，终于找到分散异响的那个缘由了。咱们现在把这个分散拆开来看一下啊，这边的螺丝已经拆掉了。这个机是有液晶的啊，咱们就直接就把分散这么慢慢的拿下来，拿下来之后咱们就会看到问题了啊。好，慢慢的抽。当然这种情况不建议平时小伙伴怎么拆啊，我们因为拆多了嘛。看到了吗？这是什么？咱们来个细节特写，看看这是什么。这是一个小强已经被分散刮成尸体了。因为现在天气有点冷了嘛，小强看到热的地方就喜欢往里面挤嘛，然后呢就是躲到电脑里面，电脑里是温的嘛，所以说我拍这个视频的目的呢，就是让小伙伴们注意一下使用环境。最后补充一下，因为这儿有液晶，就直接这么拆下，让它抽的时候，你看我这边的螺丝呢，这螺丝全部拆掉了，这样的话其实主板可以旋弓可以抽出来，不要强行的螺丝，其他螺丝都不拆，直接这么强行的拔，把铜管弄弯了。你看我这边铜管有弯吗？没有弯呀。所以说，小伙伴不要觉得周老师这边又在大力出奇迹啊！